好香。好好吃啊！哇，好黏糊呀！很辣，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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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辣，不是假的。好爽，好爽！就喜欢这种辣辣的感觉。今天又是人间值得的一天。我慢慢吃了，拜拜。好好吃啊！
辣，爽！是谁的心啊？我的。哇，这个炸酱面是辣的，又辣又爽的感觉。好好吃了啊，黏黏糊糊的。我怎么不太会说面了？说不进去。
这个酱绝了！想迷糊了，天！好辣！我的天呐！但是好爽。哇！今天第一个蔬菜，唯一蔬菜，什么声音？比我外卖到了，好香。哇，你们听这个声音，还放了这个云吞，
嗯，越吃越辣。但是就是停不下来，越辣越想吃，越吃越上头，越上头越好吃。好好吃啊！这是原味。
太好吃了。它里面的芝麻粒都很香。这个泡面加进去绝了。太好吃了。大家买回去的时候，可以先把这个菜吃光，然后再去用这个汤去拌这个泡面也可以，只是我一起加进去了。鸭肠是脆的，贡菜是脆的，毛肚是脆的，这上加脆。感觉这个超适合拿回去8+1。好东西要慢慢吃，这个留在晚上追剧再吃。太黏糊了，而且酱真的好多呀，基本上每一根都裹得满满的酱。你们真的想象不到吃这个有多快乐，庆幸自己当了美食主播。哇，这个皮看着有点，对了，我这个酱真的没有多放哦，它是本身就这么多酱，一点酱都没有多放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懂？看到没有，真的酱老多了，我最近老喜欢吃这个了。而且它是带了一点点辣度的，就是你吃到后面它都不会觉得腻，反而有一种意犹未尽的感觉。
感觉吃完这一顿，吃完这一碗，可以快乐1个星期。哇，下面有点烫。真的太好吃了。而且它真的是那种比较劲道的面条，我就喜欢吃这样子的。这样话好像有点多了，情不自禁怎么办？就想夸他一下。感觉像喝炸酱面一样。